想要长血寿，除了运动真要紧以外，食了巴肚底物件嘛真关键。这个长寿研究的布特纳啦，伊研究调查发现讲，全世界活到100岁以上的人士呢，因的食食有一个共同点，就是食这7项物件，这就是因长血寿的秘诀之一。住伫高加索山区的101岁阿公，提土啊咧整理杂草，还有这位105岁阿公，精神十足咧唱歌。长寿人虽简单过生活，活甲老，动甲老，重点是因食的食物拢非常健康。长寿研究员布特纳调查发现，全世界活到100岁以上的人士，大部分爱食7种食物，像每天至少半杯豆啊，像大豆、乌豆，因为纤维量真悬。再来每天食2倍坚果，含有健康的脂肪甲蛋白质，还佫有草橄榄油，有抗炎的作用。像这青花菜甲高丽菜是延长寿命的关键。大量的啉白滚水真有帮助，啉茶甲咖啡嘛有好处。最后是适度啉1点仔葡萄酒，布特纳讲会当预防心脏病。其实均衡饮食的基础也是非常的重要，尤其是对于一些有共病、有药物禁忌的个体，尤其是像是咖啡、茶以及酒的部分，更要小心使用。营养师强调，老人的食食一定爱平均，实在是以天然的为主，而且一定爱煮好软，人上定。有慢性病咧食药的人，嘛要注意是毋是有药物的禁忌，是否食到啊，才会当活甲健康长血寿。